纳尼？为什么会有这一关？我没看错啊！外挂很多，不意外。如果我们的卡丁车没有外挂的话，那就不是卡丁车。啊！放枪！放过头了，直接甩下去撞墙。安安，来一口尾流，有机会了，一口尾流，一口尾流。再一口，再一口，再一口。哇！九天超车，黑色梦幻脱飘，梦幻脱飘。梦幻撞墙 ，GG， 三个月很久吗？蛮久了啊，蛮久了、啊。哦，想要梦幻脱票，结果奶到他。反派就是你机车要小力一点。通常成高第一关，你要积氧和气的话，很常大家都是会第一个机车都做不好，因为水太大力。黑是我们的血鬼神人，钻石一姐，有冷泡茶来喽！这个饮料车队，我老公刚才没有光一拿铁啊，没满。哇，要输了！观众，你们觉得追得到吗？这个距离。一直在失误。好了，我开始追了。冷泡茶，我蛮喜欢喝冷泡茶的，因为它热，它没什么热量。脱飘决胜负，哼，逆转胜。今天上路完成，村冲村，他怎么一直在那恩村冲村出出啊？很可悲哎。Nope.
铁观音，对不起，俺不是故意的。直接飞起来。我右边那个人物好帅哦，对啊，叶爵也不错，叶爵也是现在韩国比赛很流行的车，他团体赛的作用蛮厉害的，因为他有残格器。然后游侠就是大家都知道，他的是基本。数值最好的一台啊，我讲的不是它的那个什么速度那些啊，是它的平均数值最稳定啊，没有什么特别突出，可是就是正规车必选的车种之一。可以不要那么低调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不低调哎、欸。你就按追随加那个叮当，叮当好像是 YouTube， 具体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好，放枪超帅。还有第二哦！天哪，最后突然失误了。真的不觉得修炼场这一关隧道那边有裂格吗？我是没有这么。哇！脱飘，可以去看聪聪的脱飘教学，那个影片介绍蛮详细的。哈哈，通常脱漂脱不好的关系跟几点比较有关联性，是第一最佳化，第二是入弯的时机点，起漂时机点，对，这些都还蛮重要的。最佳化先做好，基本功先做好的话，脱漂会好很多，速度会好很多。加六十二，哎，怎么加那么多啊？哦，他的车子都冒火了。